爸，您倒是说句话呀！供销社这个铁饭碗，凭啥给他丫头骗子？你后妈说的在理，你早晚嫁人，耀祖有了好工作，老林家这香火才续得上。巧啊，不是妈心狠，你想啊，你一个女的在供销社站柜能站几年？白瞎一个好岗位。不是姐，你就让给我呗，我又不白要你的，以后你嫁人了，还不得我给你撑腰吗？就是男娃才能顶门立户。跟你说话呢，聋了。又出来，来，来把东西拿来，来干嘛？快点，快！前世就因为我分了个好工作，他们天天去供销社闹事，害得我心神恍惚，意外落水身亡。这辈子不能再让他们得逞了，我要分家。你说啥？我说我要分家。你一个小姑娘分出去喝西北风啊？我只要后山那块荒地，其他都不要。姐你真行，那地以前放牛的，你难不成要住牛棚里？这是分家书，白纸黑字写好了，后山荒地归我，其他所有东西归你们。从今天起，我就不是林家人了。爸，他自己写的，不要工作，不要房，不要钱，就换一块破地。那块地啥也种不出，你要了干嘛？那块地是我妈的陪嫁。我妈嫁给爸那年，我姥爷给了她后山那片坡地。我妈死了，那地按理该归我。那地荒了多少年了？谁还记得什么陪嫁不陪嫁？再说你妈嫁过来就是林家的人，那地是我姥爷给我妈的嫁妆。你出去打听打听，谁家陪嫁给后来媳妇儿的？爷爷，我只要那块荒地，别的我一样不拿。你真想好了？出了这个门，我们可就不养你这张嘴了。想好了。爸，那地虽说荒着，万一以后值钱了呢？你走吧。你可想清楚，走了就别回来。妈，就让他走呗，咱家还少养一张嘴。沙土城不算坏，只要调配一下就能种点果树了。巧姨，你咋在这儿？我分家了。你这孩子，真让后妈把你赶出门了？你以后不会就住这个散架的牛棚吧？哎，巧姨，你不是学机械的吗？怎么了？红星农机厂招技术员，你怎么不去试试？谢谢你四婶，厂在哪儿？红川墙门口2棵大梧桐，往前走。你找谁？我来应聘技术员。技术员？那太好了！最近3台机器全趴锅，厂长急得嘴起泡。这不是顾惜勤吗？我爷爷批斗过他爷爷，从那天开始，我们2家就结了仇。我要是躲在他厂里，后妈他们是不是就找不到我了？请问你们这儿招技术员吗？招满了。上面还写着招技术顾问1名，我看错了？我说满了就满了。
现在最流行的西德纪床得专业的人才能修，我学的就是机械制造，德文说明书我倒背如流，保证给你修好。你哪个学校的？省工业学院，这是毕业证。跟我来，修不好就走人。哎，哪来的丫头片子？这可是车间重地。让他进来。他来应聘技术员，让他修看看。厂长啥时候招女的了？女的能干啥？搬个面粉袋都费劲。厂长，你这不为难人家小姑娘吗？怎么着？要不你来修？你们之前怎么修的？怎么修？拆开敲呗。第4轴轴承卡子了。冷敲法不行。这台机器轴承座常温下过硬配合，必须加热一部分，等金属膨胀再退出来。还真是，油都给烤糊了。那你说怎么弄？给我1壶热水，1条厚干毛巾，再拿1瓶设备清洁液。小李，你去准备热水。小姑娘，你学机械的来食品厂干啥？这都是大老爷们的活。是啊，拿得动扳手吗？要不我给你找个螺丝刀先练练手。就这么简单？哼，这也太简单了，真的假的？这谁不会啊？不就是拧个螺丝吗？你想要多少工资？不要工资。什么意思？顾西芹，我知道你看我不顺眼，我不要钱，只要给我个住的地方，以后什么机器坏了你喊我一声就行。没必要，该给多少给多少，我不欠你这点儿。哟，看来他还记仇呢。那行，我尽量不出现在你面前。小李，你带他去女宿舍3号房。这里就是女宿舍了，林姑娘，那我就先走了，你收拾收拾，早点歇着。你也是走后门进来的？不是，我不信，你长得也不像干活的。我修机器的。女的修机器，你骗谁呢？我叫苏小曼，会计室的。你呢？技术员林巧一。哎，你看见厂长了吗？看见了。有没有觉得他很帅？还行吧。还行？你瞎了吧？顾西迁这种帅哥，放全县城都找不出第二个。哎，你对他没意思吧？没有，那就好。外支书有什么好看的？我有个好东西，你看看。这宿舍里可以私拉电线，你不说谁知道？怎么样？我熬了一下午，比食堂大师傅强吧？哟，苏菜记手艺不错啊，给谁做的？反正不是给你的，别惦记了。等会儿厂长来了，我就端过去，就说加班辛苦了，他一准不好意思不喝。厂长，热乎乎的银耳汤，快趁热喝吧。哪来的？哎呀，您别管哪来的，快趁热喝。这下他肯定被我感动死了。你私拉电线了？私拉电线按规定是要开除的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是巧一。他昨天晚上说要熬银耳汤，自己拉的线，我就是帮他端过来。这新来的胆子挺大，上班第1天就拉电线。拉电线怎么了？人修好了重印机，老赵头都不敢说话。这就叫人倒霉的时候喝凉水都塞险缝。是你拉的电线？我说不是，你信吗？是你，就是你，我当时还劝你来着，是你自己不听。开除他也好，这么年轻漂亮，还会修理技术，可不能让他留在厂长身边。念你初犯，这次先没收了，
下不为例。宿舍没厨房，想开小灶去食堂申请，我给你开申请单。什么？除了经理级别以上，谁能开小灶啊？拉电线没开除，反而可以开小灶了。厂长，你偏心也得有个度吧？你们能修德国机器，你们也可以。拿来。什么？你不是说是我熬的吗？我自己喝有问题吗？谢了。林巧一，等等，林同志，我有话对你说。巧了，我也有话对你说。你先说。你先说。好吧，我觉得厂里只有你一个人懂修理还是不妥，最好你给大伙做个培训，万一哪天你不在，机器坏了也不至于趴锅。可以啊。你这么爽快就答应了？因为我也有事请你帮忙，我想预支1年工资盖个房子。盖房子？你没房子住吗？要不然我怎么会到你手下讨生活？这里有2000块钱，够不够？够了，培训随时开始，你让赵铁头把所有人叫齐。他追着你出去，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。没说什么。你出去那么久，这里面都是钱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厂长给的。厂长，他凭啥给你这么多钱？不知道啊，可能他喜欢我吧。林巧一，你！别把自己气坏了，我也不是什么好惹的。哟，这不是林家那丫头吗？真在这儿盖房啊？你爷爷知道吗？她一个丫头片子能分着啥？荒地能盖房，地基都打不稳吧？还大学生呢，做事情不靠谱。桂芬嫂子，你家巧巧在后山盖房呢，请了泥瓦匠，地基都挖下去了。盖房？他哪来的钱？那我就不知道了，反正动静不小，你不过去看看？耀祖，耀祖，干什么干什么？我正睡午觉呢。耀祖，你姐在后山盖房呢，走，咱俩看看去。听说这丫头偷了家里的钱出来盖房，难怪她爷爷把她赶出来。这样的孙女儿谁养得起啊？偷鸡摸狗的。你们听谁说的？你妈呀，还能是谁？我妈？我妈不是早死了吗？你后妈说的呀？啊，那还有假？盖房子要钱，你分家就分了一块荒田，哪来的钱？厂里预支的工资。预支工资？谁信呢？你才进厂几天啊？人家厂长凭什么给你预支工资？这钱80%是你顺来的。那你说我从哪儿顺的？你爷爷床头柜里那300块钱不见了，不是你拿的，是谁拿的？你前脚分家，后脚就盖房，钱来的这么巧？爷爷床头柜的钱，你翻爷爷柜子了？大伙儿都来看啊！这丫头偷了家里的血汗钱出来盖房，还死不承认！老天爷呀，老林家养了个白眼狼啊！你说我偷了爷爷的钱，那好，你现在就去把爷爷叫来，我们当面对质。谁知道呢？这钱来的确实不明不白的。桂芬嫂子，你快去叫老爷子啊，对质一下不就清楚了？谁说的偷钱？钱是我垫付的工资，谁要说他偷钱，跟我拿账本去派出所对账。这不是老顾教授家的孙子吗？是啊，听说开了个食品加工厂的，原来林家丫头就在他厂里。这么说，真是他后妈污蔑的。后妈，我偷了多少？什么时候偷的？你说清楚，我陪你去派出所报案。说不清楚，那就是你传我的谣言。我是你爷爷那个老糊涂记错了。桂芬嫂子，你跑啥？你
你不是说你家丢了钱吗？谢了。不用谢，培训安排在明天。你再怎么着急盖房子，也不能影响工作，记得别迟到。知道了，您且等着吧。万恶的资本家，顾扒皮。乔姨啊，跟你商量个事儿，我那个儿子在镇上打零工，这2天正好闲着。你要是盖房要用人，能不能让他搭把手？四婶儿，你也看到了，我的确需要人帮忙，不只是盖房子。你四婶我别的不行，这张嘴在10里8乡还管点用。只要你请我儿子来干活，我看谁敢在你这乱嚼舌根。行，明天让你儿子过来。得嘞，我回去就跟他讲。巧姨，你放心，往后谁再敢说你半句闲话，我四婶第一个和他掐。房子是盖好了，这地里该种点什么呢？姑娘，你识货，这蜜橘种是省农科院今年新出的，发芽率80%往上。这个呢？辣椒种子最高产的品种。好，2包都要了。你跟着我干什么？姐，你挺有钱嘛，盖了房还有钱买种子。跟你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你花的是我家的钱，你买什么我不得盯着点儿？再胡说八道，我就把你嘴撕了。行行行，你厉害。对了，爷爷把你那个供销社的工作要过来了，以后我就是吃公家饭的了。这公家饭的饭碗也不是谁都能端得稳。那也比你一个种田的强啊。反正不管种出啥来，最后都是我的。嫂子在家呢，我带小曼来看看你。哟，二姨来了，快进来，快进来。嫂子，这是我家外甥女小曼，跟你家西芹是远房亲戚，论辈分该叫表哥的。阿姨好。哟，就是你在西芹厂里上班？来，坐坐坐。是啊，刚去大半年，我自己熬的糖桂花，阿姨你尝尝。哎呀，好香！你这孩子手真巧，西芹就爱吃甜的，回头我让他尝尝。阿姨，表哥不在吗？他呀，还在厂里忙着呢。不过这也快到饭点了。嫂子，这丫头不光手巧，还懂事儿。上回听说西芹工作辛苦，她熬了银耳汤想送过去，结果西芹这孩子脸皮薄，愣是不好意思收。二姨，现在那年头实在姑娘不多了。西芹，你回来的正好，快过来。表哥好。你坐呀，站那儿跟门神似的。小曼今天带了一罐子糖桂花来，说是自己熬的，你尝尝。表哥，你尝尝。放那儿吧，我还有事儿。人家小曼专程过来的，你就这态度？哎，这孩子不想听我说话是吧？他是不想听我说话，还是不想看见我呢？也罢，我以后经常来，不信攻不下他。今天我们讲第4轴轴承的日常维护。赵师傅，你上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换第4轴的润滑油。老赵，你是不是拧反了？你懂什么？这螺丝我拧过800回了。赵师傅，你行不行啊？赵师傅，螺丝刀头尺寸不对。不可能，我使的就是6毫米的。你用这个试试。哎，还真是刀子不对啊！老师傅还不如个小丫头。不是他的问题，是这种德国机器用的螺丝是梅花口的，跟咱们国产的不一样。你们还有没有别的不清楚的？可以问我。林师傅，这个修理冲压机你可得教教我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林技术员，听说你在后山盖房子呢？盖了一小半了。要不我帮你瞅瞅？我早些年当过瓦匠，砌墙拉线都会点。赵师傅还会瓦工？嗨，就一点点。你要是不嫌远，现在过去看看。地基打得还行，就是砖缝稍微稀了点，冬天风大，往里灌风，
回头让瓦匠把缝子再勾一遍就行。嗯，我记住了。这土不行，太瘦了。太瘦了是啥意思？你要想种东西，还得育苗。要是缺肥缺药，厂里每天都有很多糕点残渣，你打扫打扫，拿来做肥最好。好。上个月流水线平均每天产量800箱，这个月提到了1000箱，提速20%，这都是大伙的功劳。今天大家放心吃，放心喝。厂长，你这话不对吧？提速是林技术员教的，要论功劳，头一个该是他呀。赵师傅，活是大伙一起干的，我一个人可拧不了那么多螺丝。那也不能全往大伙头上推，那也不能全往我头上揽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不管谁的功劳，反正产量上去了，喝汽水，喝汽水。拿着。这是什么？机器提速，你的功劳最大，这是我额外给你的奖金。这么多？谢谢厂长。哎，等等，能不能再给我1袋子酥油渣？酥油渣？烤饼干滤下来的那种，我要拌到土里育苗，肥劲儿足。有倒是有，在后厨麻袋里堆着。那我现在去装。不用，让别人看见影响不好。以后下班了到我办公室来，我单独给你打包1袋。哟，顾扒皮良心发现了。你念叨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没什么，我是说想不到你人还怪好的。哼。你还知道回来？你妈说你这半个月天天不着家，厂里忙，实在脱不开身。再忙也不能把家忘了。你妈说你连相亲都不去，人家姑娘来家里2回了，你都躲着。你也不小了，23了，该定下来了。你爸走的时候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，早点成了家，你妈也省心。知道了。不过有一点我得说在前头，你找谁都行，我就一条要求，别是老林家的闺女。师傅，这个修理冲压机你可得教教我，我也要，我也要。知道了，爷爷。好，好，好！哎呦，这房子盖得真齐整，比我家那3间土屋还敞亮。巧姨，你往后可算有个落脚的地儿了。四婶，这大半年多亏你帮忙，建东也出了不少力。你给了建东工钱，还说那客气话干啥？对了，你那些苗我昨儿又去看了一眼，绿油油的，可精神了。林技术员，你这是打算种树呢？这附近没有果园，我打算自己种了试试。种果树可不是种菜，水肥都得跟上。肥料我有，多的是。年轻人就是有劲头。哎，这就是你说的肥料。赵师傅，你可别说出去，这是厂长额外给我的补贴。酥油渣，就这东西？每天1袋子，用来拌土育苗。你是技术骨干，就给你1袋残渣也叫补贴？嗨，厂长这个人就是抠门。你可别当着他面说，这好歹是白给的。哼，我当着他面也这么说，改天我去跟他说，让他从食堂给你拨点正经东西，米面粮油带回家去。别，千万别！林巧一那袋子里是啥？不对，赵铁头在厂里干了10几年，出了名的犟脾气，对谁都不假辞色。他什么时候对人这么热络过？所以赵铁头偷拿了厂里的东西，给他带回家。等我到厂长家去，一股脑都告诉他。表哥回来了，洗洗手吃饭吧，菜刚做好。你杵那儿当门神呢？快过来坐下。妈，我跟你说过。说什么说？人家小曼是客人，客人辛辛苦苦做了饭你不吃，赶紧坐下。小曼真懂事儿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22了，该成家了。你看看小曼多好一姑娘，
又是亲上加亲，你咋一点不上心呢？阿姨，你别急，厂子最近刚上了新机器，忙得很。忙，再忙也得成家呀。养了23年，养出个垂头捣蛋的闷子来，话都不会说一句，将来谁愿意跟你过日子？我吃饱了。哎，你这孩子，没事儿，小曼，你经常来，我就不信拿不下他。哟，又拿厂里的吃食回家，一天一袋子，你倒是不手软。有事儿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，天天往家拎东西，厂里什么时候成你家仓库了？我能有什么秘密？你是不是搞对象了？让你对象从车间给你偷的？难不成我和顾西芹说话被他听见了？你管得着吗？我天天拿，年年拿，你要打报告尽管去。好，你等着。你们说有些人啊，把食堂当他家，搞不正当关系也就算了，还偷偷摸摸往家拿东西，鸡零狗碎什么都要，也不嫌寒碜。谁呀？你说谁呢？哼，还不是那个天天拎着东西回家的货。你别瞎说，人家可是技术骨干。技术骨干怎么了？技术骨干就能乱搞男女关系？你们瞧，现在两人都出双入对的，也不背着点人。苏小曼，你啥意思？我说的就是你赵铁头，你俩什么关系？你自己心里没数？胡说八道！我俩在讨论农机机械，你把话说清楚。苏小曼，你再说一遍。厂里的产品都有定额，你一个技术员怎么能拿到的？不是赵铁头帮你偷的，还能是谁？他八成是……你敢打我？你胡说八道！别说他，我也想打你。还说你不是那个……和林技术员有关系的人不是他，是我。酥油渣是我给的，每天1袋，作为我给技术骨干的福利。你有意见？苏小曼，你刚才说搞不正当关系，纯粹是你在造谣，是不是？我看见他天天往家拎东西，赵师傅又跟他走得近，我以为……你以为什么？你在食堂里当着全场人的面造谣重伤，让2个清清白白的同志被人指点。苏小曼，你思想道德败坏，厂里留不了你了。不要厂长，我错了，我真知道错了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要道歉的人不是我。乔伊，对不起。我跟大伙儿道个歉。厂里的东西不管是不是废料，我往家拎都不合适，这事儿是我不对，以后不会了。酥油渣没了，还是得买肥料。拿着。这是什么？酥油渣，还混了一些做月饼剩的肉馅，够你用一阵子。不是说好了以后不拿了？是我不周到，让人看见了说闲话。以后我每天下了班给你送过来。不行，这样更不好。你一个厂长天天往我这儿跑，别人看见了不得传得更厉害？我送肥料来而已。厂里进了一批罐头机，下个月到货，还得你继续培训。顾西晴，你跑这么远就为了跟我说这个？是啊，肥料放这儿了，你自己看着办。顾西芹，你干脆改名顾扒皮得了。哟，这果子怎么长这么快了？婶子，来尝尝。哎呦喂，这什么味儿啊？这么甜！我吃了大半辈子橘子，没见过这么甜的。就是新品种，我移植到老品种砧木上了。我跟你说，巧姨，这橘子放在外面可买不着，镇上卖的那些跟你这个比，差老鼻子了。是啊，真甜，还行，你真是太行了。对了，巧姨，你这橘子打算怎么卖？我还真没想好，头一次挂果，量也不大，不知道怎么个卖法。我跟你讲，最近镇上搞活经济，供销社也恢复了农产品收购。你这橘子这么好吃，拿到供销社去，少说也能卖1毛一个。1毛一个，供销社出这么高的价？你放心，建东天天在镇上跑，哪收东西他门儿清。行，那就让建东跑一趟。哟，姐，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你在这儿上班？你之前那个供销社的工作，现在是我的了。我来卖橘子，自己种的，头一批挂果，你看看收不收？不行，你这橘子个头太小了，皮也不够亮，谁要啊？你都没尝，
不用尝，我一看就知道不行。姐，你还是拉回去吧，别在这耽误功夫。搬上，咱们走。师傅，您看看自己种的头一批挂果，真甜。这橘子你种了多少？头一批不多，几十颗挂果。你刚才说的价我要了，3分1个。你要是能稳定供货，我跟你签长期。3分1个，这一筐就是好几块钱了。能稳定供。那你把这个签了，往后你的橘子直接送我这里，有多少我要多少。咋样咋样，卖了没？签了，3分1个，以后建东帮我送货，拿2成跑腿费。3分1个，我的老天爷！巧姨，你这下可发了！四婶儿，明年我想把这片坡全部种满，你能不能帮我请几个靠谱的人？你放心，我娘家还多的是子侄兄弟。老赵，这批橘子你看看，比上回那个头还大。老三，你这橘子不行啊，舍不得下肥料，酸味太重。以后你这橘子我们不收了。老赵，你这话说的，你去打听打听，这附近哪还有别的果园？你不收我的，还能收谁的？不用尝了，你看这皮，一看就是酸橘。我们这儿现在有别的货源了，比你这好得多。这是别人送来的？一个小姑娘种的，又甜又香，价又便宜，竟敢断我财路！哟，钱老三来送橘子，你看看这批货咋样？这么酸，你要害死人啊！赶紧拿走，别脏了我的柜台。耀祖兄弟，借一步说话。你帮我收我的橘子，我这边给你分成，怎么样？分成？分多少？2成。你啥也不用干，就帮我把橘子收进来卖出去。我的货，你的柜台，利润咱俩对半分，我拿8，你拿2。3分。啥3分？我收你1颗橘子，你给我3分，不管我卖出多少，你都得先给我这个数。干就干，不干你找别人去。行，这就对了，咱们往后好好合作。收到橘子没有？收到了，6分1个。6分1个，这么贵？也罢，先给我拿几个样品，我送给上面领导打个样。哎，好嘞。爸，这是苏小曼上午送来的排骨，我炖了3个钟头，烂糊得很，您尝尝。不想吃，胃里不舒坦。爸，你不是从不吃橘子的吗？还说酸倒牙，多少年不碰了？这橘子不一样，一点不酸，后味清香。你哪儿买的？镇北供销社买的，5分1个。我本来想留给西芹尝尝鲜，爸你觉得好吃，那都给你留着。5分1个，不便宜，但这味儿值这个价。听说是咱路头本地人种的。本地人种的，不行，我得去一趟供销社，问问这橘子是谁种的，值得推广到全州县。爸，你投什么钱？你都多大岁数了？你不懂，这橘子不是一般的橘子，是新品种，嫁接出来的。种这个的人有点本事，我得去看看能不能合作搞个果园。老师，我正好路过，给您送点好东西来。快进来坐。哎，好。老胡，你这是从哪儿收的货？老胡，你这是从哪儿收的货？怎么了？你这橘子土沸水一样没跟上，酸的倒牙。呸！什么玩意儿？林耀祖那小子跟我说这是今年新下来的好货，信了他的鬼话。这玩意儿送上去，我不得被县里批死？怕是有人中饱私囊了。老师，你是说……行了，啊，回头你该查就查。对了，明天你跟我走一趟，我带你去个好地方。
姑娘，你说你要改名字，改姓陈，我随我妈姓。这一般改姓得有正当理由。这是我姥爷当年的地契复印件，后山那片地是我姥爷给我妈的陪嫁，我现在承包的就是这块地。行吧，材料齐全可以办。你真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同志，您拿好。你在这儿干啥？我来办事。耀祖那个不争气的东西，偷钱跟他那帮狐朋狗友去镇上下馆子，喝得烂醉，我要打死他！巧姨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改姓了？爷爷，你什么也不给我，就连我的工作都抢去给了耀祖，那我就不姓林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从今天起我不姓林了。后山那片地是我姥爷给的，所以往后我跟姥爷姓陈。白眼狼，没一个好东西，全他妈是白眼狼！两位领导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你好，同志，我姓胡，县供松销社的。你就是这片果园的主人？是啊。姑娘，你这可不简单，这树苗嫁接齐整，分枝角度也好，一看就是下了功夫的。你贵姓啊？我姓陈。管他姓什么，不姓林就行。陈姑娘，你这肥料有讲究啊，不是普通的农家肥，还掺了什么？我用了一些食品厂的残渣，里面很多酥油，拌在土里，肥劲儿足。老师您先聊，我去看看里面的挂果。您随便看，路窄，当心脚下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原来如此，原来是你给他送的肥料。这有什么问题吗？我有个好主意，咱们鹿头村可以做成供销果园第一村，以后全市的供销社都由我们这个果园来供。陈姑娘，要不要一起投资果园？钱我出，技术你出，爷爷让你占大头。顾爷爷，您不怕我是个生手，把您的钱赔进去？哼，就凭我当了40年的农业教授，赔不了。你就说你愿不愿意吧？愿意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。我很少看到爷爷夸人，也很少夸你吗？从小到大没夸过几句。不会吧，你这么优秀，年纪轻轻就当上厂长了。你说那个半死不活的食品厂，设备老，销路差，要不是你当时来修机器把种印机弄转了，可能前几个月就倒闭了。顾西芹，你听我说，一个厂的厂长最重要的不是自己修机器，是能把会修机器的人请进来。你要是个糊涂人，当初就不会让我进门。我知道我爷爷曾经批斗过你爷爷，两家结了世仇，可你为了厂子的未来，依旧一次次挽留我。你是个优秀的厂长。这话以前没人跟我说过。那是他们不识货。哎，你们都听说了没？巧姨发达了！真的假的？是啊，供销社那边说了，以后全县的橘子都从他那儿进。那他可发了。这丫头当初分家的时候可啥都没有，连住的地方都是牛棚，这才多久，真让他折腾出来了。可不是嘛，人家县供销社的胡主任亲自来看的，还说要跟他签合同。巧姨现在可不得了，一个月挣的钱顶你们1年呢。对了，我还有谁没通知到的？是怪深了。对了，还有个杀千刀的。四婶，你干啥去？我去趟林家，好几天没见贵芬嫂子了，去跟她唠唠嗑。四婶这哪是唠嗑，这是去埋汰人了。贵芬嫂子在家不？开门呐！刘四家的，你大中午的吵吵什么？哟，
桂芬嫂子忙着呢，我来跟你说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你家巧一啊，现在可出息了。县供销社的胡主任亲自到后山看了他的果园，说要跟他签合同，以后全县的橘子都从他那儿进。哎，你说这人啊，真是命。巧一自从离了你家，那日子是一天比一天好。你看他以前在你们家的时候多憋屈啊，连个工作都保不住。他婶儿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跟你们说啊，这人啊有没有福气，跟待在谁家太有关系了。你瞧瞧你，克了他那么多年，人家一离开你，立马就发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谁克他了？他一个种树的，有什么好得意的？种树怎么了？你那宝贝儿子一个月工资才多少？我儿子是供销社的，铁饭碗。他林巧一种一辈子树，也比不上我儿子一个手指头。桂芬嫂子啊，这铁饭碗是香，可也不是谁都端得住的。小林啊，上回那批橘子，上面的大领导很喜欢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他专门让我来传个话，让你把上次那个供货人请来，谈谈长期合作的事儿。真的，领导真这么说？那还能有假？你赶紧把人叫来。好，好，好，我这就去叫人。胡主任，您稍等。胡主任，您找我。钱老板，领导很满意你的橘子，你再送100斤过来，规格跟上次一样。哎呦，胡主任您太客气了，100斤没问题，我这就回去准备，保证比上回的还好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准备好直接送过来就行。钱老三，刚才胡主任的话你听见了，上面要长期合作，我这边的规矩得改了。改什么规矩？我要70%，我7你3。你疯了吧？货我出，你躺着赚钱还好意思要70%？你他妈比我还黑！你搞清楚，货源走的是我的柜台，你就是一个种树的，没有我你卖给谁？70%，1分不能少。李耀祖，你别太过分！你换啊！你看看，除了我这儿，还有谁敢收你的货？你胆子真肥，敢在现场吃回扣。胡主任，这是……警察同志，就是这个销售员利用供货社职务之便吃周回扣，涉嫌贪污公款。林耀祖，你涉嫌收取供应商回扣，金额超过100元，已达到立案标准。现在请你跟我们回所里配合调查。我没有。好你个林耀祖，你收我5分1个的进场费，又在胡主任那边报高价，你活该！你也别吵，回头你也要说清楚。两位，请吧。桂芬嫂子，出大事了！喊什么喊？天塌了！天塌了！你家耀祖被警察抓了！你胡说！我家耀祖吃国家饭的，怎么会被抓？我咒你干啥？我亲眼看见2个警察把他带走的，说是贪污公款。你胡说八道！我儿子老实本分，怎么会？请问您是林耀祖的母亲吗？是我。林耀祖涉嫌收取回扣，金额超过100元，已达到立案标准，需要您协助调查。我的儿啊，你咋这么糊涂啊？那可是国家单位呀，咋能干这种事儿啊？哎呦喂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啊！我得去村里给大家伙捐样去，这可是大新闻。四婶儿，这果园也太齐整了，我娘家那几亩果树跟这个一比，简直没法看。土也肥，树也壮，这要是再过2年，满坡都是黄澄澄的果子，那得多好看！可不，我跟你们说，巧一干啥啥成，你们来帮忙种树，往后少不了你们的好处。四婶，人手是够了，但地不够。地的事儿你不用担心，我娘家那边还有30-40亩荒地，山坡朝南。你要是看得上，我跟他们说，便宜租给你。真的？那还能有假？你要觉得行，我明天就回去跟他们谈。行，租金你帮我谈就行。我儿子跟着你赚了钱，我家那口子都说你命好，跟着你干就是旺。那我们也回去喊自家男人来，他们在家也没啥事，拉来一起干。家里那口子最近就在家闲着，正好。这是今天的肥料。你等等，我给你拿点东西。这是什么？我自己做的，橘子泡在糖水里能放好久，你拿回去尝尝。你送给我的？顺手的，
你天天给我送肥料，我回你1瓶橘子不过分吧？这巧姨啊，又能干又心细，也不知道以后便宜了哪个小伙子。这么灵光的姑娘，也不知道我家那傻小子能不能追上。巧姨，你要不要去我家吃饭？为啥？是我爷爷想见你。好啊。到了我家别拘束。回来啦。来啦，你就是小陈吧？西芹说你种橘子种的可好了。阿姨好，一点自己做的糖水橘子，您尝尝。哎呦，来就来嘛，还带什么东西？快坐，快坐。我今天正好过来帮阿姨做饭，没想到你也来。表哥，你带巧艺在你家里四处看看呗。阿姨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陈巧嫣跟她家里人都断了关系了，还改了姓。你说这样的人能对表哥真心吗？大伙儿都坐，都坐。西芹，以后不要什么人都带回家。是啊，表哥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阿姨说的对，来的突然是我考虑不周。其实我今天来主要是想跟顾爷爷谈谈果园合作的事儿。这是我做的一份果园扩建计划书，麻烦转交给顾爷爷看看。我看时间也不早了，就不打扰你们吃饭了。妈，他是我请来的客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不吃就不吃吧，省得尴尬，有意思。西芹哥，让他自己碰碰钉子也好。这个白眼狼，有了媳妇儿忘了娘。小曼，你别急，过2天把你们订婚的事儿定下来，那女孩自然就自己离开了。阿姨，您说的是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你放心，这个儿媳妇我只认你。巧姨，等等我。你回去吧，我没关系的。我妈不知道情况，说了一些混账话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不是说爷爷想见我吗？其实不是爷爷，是我有事儿找你。我们在厂里天天见面，能有啥事儿？我想知道你有男朋友吗？啊？我们2个都到年纪了，你要是不嫌弃，我们可以互相了解下。不是吧，顾西芹，你啥时候对我有这心思了？你也不想想，我天天给你送肥料，要是换成别人，我才不愿意送呢。先不说喜不喜欢的事儿，顾西芹，你爷爷同意吗？要不，你先把这事儿忘了吧。蹲那儿干啥？还嫌不够丢人？现在全镇上都知道你被警察带走，你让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搁？爷爷，你别说了，我不说谁说你？你以后咋娶媳妇儿？谁家姑娘愿意嫁一个抓进牢里的人？都怪你！当初要不是你非要让我顶替供销社名额，我能在那种地方上班吗？你这个，你自己不学好还赖我，本来就是你的错。你把姐赶出去了，硬把工作塞给我，就是你毁了我。啊！爷爷，你别吓我，爷爷。耀祖，你都干了啥？我不是故意的，他自己摔的。妈，你听我说。你还嘴硬，赶紧抬起来送镇医院，去啊！还愣着干啥？抬起来呀！大伙都来评评理啊！我家的老爷子昏倒了，医生说要做检查，要住院，
好多钱啊！要钱你就出钱啊！他陈巧一赚了那么多钱，自己亲爷爷躺在医院里，他看都不看一眼。天底下哪有这样的孙女啊？赚了钱就不认亲了。人家不是改姓了吗？早就不认林家人了。但那毕竟是他亲爷爷啊，血浓于水。罐头机到了，第一批试产，我想用你的橘子直接做成样品，送去省里的展销会。你是厂长，你该用谁的原料用谁的原料，别就给我开后门。没开后门，爷爷前天还催我，说这批橘子不做罐头，浪费了。顾惜晴，你爷爷知道我是林家的孙女吗？冤家宜解不宜结，我会劝爷爷放下，那些事儿都是上辈子的恩怨了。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！厂长，你就别藏着掖着了，天天送肥料，整个厂都知道了。厂长，你这追人的方式也太实在了，一袋一袋送肥料。表哥，你没跟他们说我们已经订婚了吗？你没跟他们说我们已经订婚了吗？所谓婚姻之事，媒妁之言。小曼，才是我看好的儿媳妇儿。已经订婚了，难道技术员破坏了他们关系？那不是插足吗？那思想政治这一块，厂里还让他搞培训，合适吗？顾惜晴，请你和大家说清楚，我从未答应你的追求。看来这个厂，我也不能待下去了。表哥，你别去！别说我和你没有一点感情，更谈不上订婚。你可以说是我最讨厌的那种人。表哥，姑妈都说了。妈，你就看着他在这颠倒黑白，污蔑我的名声。惜琴，你连妈妈的话也不听了吗？那姑娘连亲爷爷住院都不管，这样的人……巧一被赶出家门的时候，连住的地方都没有，你还跟着苏小曼一起造谣。我哪里造谣了？都是村里人说的。你无凭无据污蔑别人，就不怕蹲大牢吗？跟我回厂里。你先把你家的事理清楚，再来找我。理清楚了。我怕你说得到，做不到。巧一，巧一，这里是医药费，你别让我后妈知道。是爷爷对不起你。唉，顾爷爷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问问你，你那批橘子能不能匀100斤出来做罐头样品？顾爷爷，我有件事儿得跟你说清楚。我不姓陈，我姓林，我是林家的那个孙女。你不是姓陈吗？你说你姥爷姓陈。我爷爷把我赶出了家门，把我的工作也给家里的弟弟了，所以我跟我姥爷姓陈。那个老糊涂虫是他能干出的事儿。我和你爷爷从小一起长大，过命的交情。听了别人一句话，他就带头批到我。这个混球，一辈子的软骨头。对不起，顾爷爷。你放心，你是你，你爷爷是你爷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我不至于迁怒你。你就等着我们的橘子上展销会吧。谢谢顾爷爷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你这个傻小子，
还瞒着我呢。我不是怕你不同意吗？我不同意，你心里就能放下啦？当然不能。我决定了，以后都要给巧姨打工。她种树，我卖果子；她修机器，我递扳手。反正她让我干啥我就干啥。哎，你们看，厂长跟技术员真成了，早该成了。你见过厂长给谁天天送肥料的？我就说嘛，苏小曼那事儿根本就没影儿。阿姨，我真的不知道会闹成这样，我就是怕他抢走表哥。小曼啊，我打听过了，那丫头是被她爷爷赶出来的，工作也给她弟弟顶了，怪不都亲呢。姑妈，你在我这儿编那些话，害得西芹都跟我生气了。行了，你以后可别来了。西芹不喜欢你，我也没办法。您怎么来了？老爷子让我送来的，炖了一上午的鸡汤，趁热吃。那只鸡是自家养的，别放坏了。我妈送来的。嗯，那正好，我陪你喝，咱俩一人一碗。嗯。巧姨的橘子上省展销会了，省城的大领导都说好，咱们鹿头村要出名了。四婶儿，巧姨在家不？我想问问能不能跟着种几亩。四婶帮我递个话，我家那片坡地也能租。巧姨说了，要种可以，签3年保底收购合同，一条都不能少。你们想清楚了再来。这丫头精得很。我签，我这就签。就是巧姨脑子灵，跟着她干亏不了。各位领导，各位同志，今天带来的是我们果园第一批试种的鹿头蜜橘。大伙儿听我说，这丫头心狠着呢，这果园有我家耀祖一份，她霸着不认。大伙儿评评理啊！这个陈巧姨有多心狠？她爷爷躺在医院里呢，她不管不问。不管我的人不是我孙女儿，是你们这群白眼狼！我什么东西都给了耀祖了，工作给了，钱给了，你们谁来看过我一眼？老林，你不是不认这个孙女儿吗？现在跑上来替她出头了。老顾，老林，咱俩认识50多年了吧？52年。我还记得小时候你拉我下河摸鱼，我拖你上树掏鸟窝。你那时候胆子大，什么都不怕。后来你上了学，读了书，当了教授，我还是个种地的。批斗会那天他们让我上台，我就上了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我知道你也后悔了。我嫉妒你老顾，我就想你要是倒了，我是不是就能站起来了？我他妈真不是个东西。我也恨过你，恨了好多年，如今都过去了，都是报应。儿子走得早，孙子不争气，孙女被我赶出门，我怨不了别人。报应什么报应？明天跟我上后山去看看你孙女种出来的橘子。我真的能去？能，咱们现在就去。西芹，我跟你讲，你下手再慢点，我就让我儿子下力气去追巧姨了。我家建农干活一把好手，长得也不赖。妈，你瞎说啥呢你？大伙说着玩，也别耽误吃喝啊。看看，这就开始管上了。往后咱们巧姨就是厂长的管家婆了。